我是小雨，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我们会每一天准时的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缤纷娱乐现在开售，王一博的夏日甜心送来了，脚踩拖鞋，身披花衬衫，带着冲浪板，就这么轻轻松松的走过来了，一副青春盎然的气息，淡化了炎热焦躁的酷暑难耐。清新脱俗的出场配合大海的自在宽阔，这个夏天已被限定。花衬衫的散漫与自由配上王一博，看起来没有那份油腻的大哥范，反而呢是清新俊逸，跟着小哥哥去冲浪，心情顺畅又浪漫，这是属于夏天该有的一份限定，更是属于海边专属的呈现。王一博身上总会呈现出超乎自己年纪的反差，成熟起来手往身后那么一背，那就是王大爷上线，配合那一些酷酷拽拽的走路姿势，请问这位大爷，你出来溜达溜达买点啥呢？喜欢王一博悠闲自在的时候，放松下来的他没有了镜头前的拘谨，没有了那犀利的眼神杀，更多的是憨态可掬的笑跟肆无忌惮的奶萌，这样子的王大爷有点不修边幅，但是却惹人喜爱。王一博喜欢极限运动带给他的那一份激情，相信是很多男孩子都非常热衷的。他的性格并非如同外表带给我们的蒙蔽性，内心的狂热跟外形的高冷雅贵格格不入，所以会呈现出很多反差，这也是被各路粉丝疯狂拿来嘲笑的点。不喜欢被粉丝说长得奶萌，不喜欢承认自己是甜甜，可是笑起来开心起来都是王一博你自己做的说的，为什么自己没事老打脸自己呢？看着小妖啊都替你心疼了，脸都被打肿了，奶飘出来了，又是一番新表情包。王宝宝请停止双标自己可好？很多王一博的粉丝跟王一博之间是一种彼此嫌弃但是又彼此守护的状态，隔着屏幕猫头们疯狂地扒拉王一博尴尬而真实的一面的娇羞，各种双标各种沙雕范儿的名场面都给你备份着。王一博对粉丝也是口嫌体直的存在，口口声声不喜欢，见了面啊比粉丝还害羞，被说之后啊脸不红，可惜呢这个耳朵跟眼神的柔光也说明了一切。好了，小妖不想再揭穿酷盖的小心思了，我们一定配合王一博直男霸气小狮子的自尊，不会当面揭伤疤，日后见面啊都会客客气气的。夏日冲浪店，王一博作为飞行嘉宾首次亮相就笑容满面开怀大笑，因为这个地方这个节目都正中王一博下怀的。王奶盖特别喜欢冲浪，特别喜欢大海，更喜欢那海上大摩托艇，可以肆意冲浪放松心情，粉丝们也难得一见王一博如此轻松自由自在的一面，看他穿着拖鞋插着裤兜河边洗着拖鞋，慵懒自在地融入到海边的夏日时光当中，真的是美出了一幅画卷啊，又直击人的心田。玩起来冲浪那个狂浪激起来的笑容真心让人羡慕呀，少年感又回归的王一博把青春散发的淋漓尽致，让人对大海开始迷恋，对海上那个冲浪的小哥哥开启了无限遐想。粉丝们，这份夏日定制版的王一博有没有带给你一份夏日清凉呢？有点酷热的天气，不如出来走一走，去海边透一透气，不怕被骄阳晒黑的皮肤，只为寻觅让你眼前一亮的那个场景。最后提醒一下，没事还是在家里再看一下带给你青春记忆的蓝忘机吧。恍惚之间啊已经过去一年了，带着王一博这份内敛的感恩之情，感谢有你们的陪伴哦。吃瓜不停，娱乐不断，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那么请给出您宝贵的赞，并且记得订阅我们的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这样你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